又香又脆的炸香菇原来是这样做的。洗净的香菇撕成小朵，撒盐，腌出水分挤出。三勺淀粉，两勺面粉，半勺盐和五香粉，一个鸡蛋，两勺啤酒是酥脆的关键，调成面糊，再加半勺食用油，裹上脆皮糊，六成油温下锅炸，炸至金黄酥脆即可出锅。